换电池上锁了怎么办？按住坐垫开启键不放，然后轻触这个。啊，我没空的电。借啊借啊，跟你借一下那个长。哦，好。哦，这个。他说长按后，然后。按两个。有吗？没有。那个是什么啊？为什么它的这个是在这里？这个是在这里。对对对。没有啊，用这里，用上面，上面是，对对对。换电池不小心上锁，对啊。有啊。哎，不要不要不要。有啊。哇，感恩感恩，赞哦。是。我们也第一次学到，不会不会不会。哇，不会，拜拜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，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